现在再也没有人质疑陈国豪到底能不能打 CBA 了。当陈国豪还在 CUBAL 的时候，很多球迷就说陈国豪这个身高啊，打 CBA 有点吃亏。但当陈国豪打完两场 CBA 的季前赛之后，你会发现他对阵广东的时候拿到九分十个篮板，第四节频频抢到关键的篮板球，在面对广州男篮的时候也能拿到十分。陈国豪拥有强壮的身体，肌肉线条非常的明显，他已经用两场季前赛的表现告诉所有的球迷，他打 CBA 完全没问题。他的目标绝对不是能打 CBA 这么简单，他要在 CBA 打出更好的表现。你看好陈国豪未来在 CBA 的发展吗？对，在传好翻来覆去之后的下顺，蒋明池选择自己来终结，这个球直接被陈国豪给冒了下来。中队的球权走中路拖，造成了犯规，一对一拖到篮下，又被陈国豪再一次的封盖了。陈国豪今天在防守端贡献了两次非常有观赏性的盖帽，在宁的中距离没能投进，但是篮板球又被陈国豪拿到，在寻找着自己的定位，外线于长栋的三分球没能投中。哇，陈国豪的蹦跳能力真的是太出色了，就是看今天进攻端怎么去融入了抓错位的机会，转身抛投打进，好球！这球其实非常的积极，一看到沃特斯在自己的身边，主动的去贴去。张丹宁底角出机会，陈国豪的三分怎么样？哇吼！陈国豪今天的个人第一记三分球，并且这个三分球来自比赛时间最后的两分钟，帮助北控队领先来到七分。张丹宁被夹击，取了不着急出球。